我刚刚在玩折号的时候，发现它有个细节，就是除了它漂浮的时候会有个大的那个纸鹤嘛，然后它落地的时候，它那个落地的那个圆圈的图案，那一圈是有图案的，然后接上落地会有3只那个纸鹤跑出来，然后环绕在那个脚边给你看。首先落地有个星星图案，就是那个落地圈有个星星，然后落地后会有3只纸鹤飘出来。而且它会有特殊的那个落地音效，这个跟那个精灵是不一样的。我等一下来录精灵的好了，然后切成精灵的来看一下。精灵的好像没注意看过诶，我就印象是紫色的一圈，也许放大看它是不是也有一些那种图案特效是我没注意到的，会是这样的。然后我刚刚试了一下，就是关于那个小纸鹤，你如果是按定格瞬间的话，它那个小纸鹤跟那个围绕在那个大纸鹤周边的那种白色小纸鹤，那个是动态的，它没有办法定格。就是我刚刚的可以试一下，就是比如说我这样飘嘛，然后按了定格之后，它那个小纸鹤的部分会不见。你看我在它落地的时候按，然后它纸鹤那个小小的那几只，它会跑掉。但是大只的是可以定格的。哦，水凤有意，站在大纸鹤上面的姿势这么优雅吗？大家看了就会顺便看你的棒子。对了，那个衣服的那个摆尾这边那个叫什么？那2条长长的，它应该有个名称，我不晓得叫啥。它有光效光效托有点像那种火焰般的那种拉丝效果。然后纸鹤也是，我发现那个周边的小纸鹤它会飘着可是它落地的小纸鹤它没办法定格，它不见。纸鹤本身闪闪的，我现在直接看才发现纸鹤上面也有纹路我之前没有注意看。纸鹤上面也有纹路，就有些细节真的要放很大看才会注意到因为我在跑图的话，像我今天是拿来吃普林，杀事先跟吃普林前抽的，然后抽完我就去跑，我就觉得我那个时候我一直在注意体验手感的部分，然后关于就是能力的细节，我现在才放大来看，原来是长这样。那我等等来定格我的精灵来看一下好了，我精灵面套没有这样子自己看过，我应该定格一下它那个翅膀光特效，不晓得可不可以定格，再试试看。